这里有一封银行寄给你的信，哎，哪家银行啊？宝山银行。应该没有什么重要的事，你帮我打开来看看。如果是广告信的话，就帮我丢了吧。哦。感谢台端对本行的惠顾，台端承租本行保险箱一纸，租期将于西元2012年7月31日届满，特此通知，请台端拨冗于到期前来行办理缴费续租事宜为导，顺送时期，宝山银行敬启。台端顺送时期是什么意思啊？妈。信里的内容好像是让你去缴保险箱的续租费。老婆，我回来啦。哎，女儿，怎么样？有爸爸的信啊？哦，没有。你看，这里有一封银行要寄给妈妈的信。哦，现在信箱里收到的大多是这一类的广告信，越来越少人呢会亲笔写信给自己的亲朋好友。前几天我才听我们客服部一位人员在会议上报告。说有一位连锁餐饮业的大老板呢，会亲笔写信给这个投诉的客户，像这种以客为尊的精神呢，就真的是很难能可贵。那爸爸，这封信上的台端是什么意思啊？我常常看见这个语词。现在的书信啊，常常会有一些古典的用词，像这封信上的台端呢，就是古代对官吏的尊称，现在只是用来敬称对方，也就是你或您的意思。通常是用在平辈之间，或者是机关发文给个人的函件上。那也有人会用阁下或者是尊驾来代替台端。那顺送时期又是什么意思啊？顺送时期呢是祝福语，意思是祝福对方时时顺利。那爸爸在银行工作啊，爸爸的朋友写信给我的时候呢，他常常会在最后写上顺送商期。意思就是希望爸爸在商场上发展顺利，这样你懂了吗？我懂了，谢谢爸爸。爸爸。我先进房间写作业了。等一下吃饭的时候再叫我。好。什么事？刘安，你等一下啊。喂，我是三文丽，你收到信了吗？收到了。一堆错字，连信件格式都错，不晓得你要做什么。哎呀，那不是我写的，是我口述。我的书童黄大又帮我写的，我怎么知道他错字连篇？你说他连信件格式都写错，哎呀，真糟糕，怎么回事啊？你。怡婷，难道你不懂吗？今天老师出的作业就是让我们比较林良和曾国藩的家书有什么不同。干嘛？你妈在旁边。这样好了，我们先就两封信的内容做个比较吧。你妈一定在旁边听你讲电话哦，怕你那么严肃。一点也不严肃。林良写这些书信的时候，女儿英英正在读国中。那时，英英有一些人生问题想要跟爸爸说，但是爸爸白天没空，只好利用深夜提笔回复女儿的问题。这些父女之间深情的对话，就是后来有名的爸爸的16封信。英英，我看见你流着眼泪，手里拿着一张考卷，悄悄走进书房来的时候，我就知道你有一个科目考坏了，你心里很难过。特地挑选一个没人的时间，要我在考卷上秘密签字。我可以明显地看出来，你遭遇到失败的时候，
痛苦和悔恨使你没法忍受。哇，原来林良家书是在这种背景之下写下来的。可是啊，我也看不太懂曾国藩的书信，你看得懂吗？大人之身，上奉高堂，下应儿孙，外为族长乡里所模范，千金之躯，诚宜珍重。此后万望总持大纲，以细为事，复之四弟，四弟故谨慎者，必能附和。我可以告诉你，但是你可不能跟我写的完全一样哦。这封书信是曾国藩对父亲表达关切的家书，他希望父亲不要太过劳累，家中的杂物可以交给四弟处理，因为他认为四弟是个谨慎的人，希望父亲只要总揽家务的大方针就好，其余的时间不妨陪陪祖父养养身子。从这封信看来，曾国藩可是一位孝子呢。这样讲我懂了，可是这封书信还是有一些词语我看不太懂，譬如说什么叫膝下。哦，我查过了，膝下是提称语，提称语是用在称谓后面，是请对方读信的意思，所以曾国藩的家书一开头就写父母亲大人膝下。可是林良的家书没有提称语啊。林良的书信是父亲写给女儿的，直接称呼女儿的名字即可。一般来说，现在的书信常省略提称语，称谓之后就是信件的正文了。哦，那你明天回信给三分力的时候就不能用膝下咯。哎，你们是我的朋友，朋友的提称语就要用大剑、台剑，或者是左右、足下。这样啊，那柔安大人你一定要记得回信哦。拜托，大人一词是不能随便乱用的，曾国藩在书信中用大人是称呼自己的父母亲，不是在称呼大人哥。拜托你不要满脑子偶像剧好不好？好啦好啦，你的大人哥已经等很久了，我让他先回去咯，明天再聊，拜拜。明天再聊，拜拜。这手机三分力，你的手机啦。的话可能无法进入校队了。我今天跟老师请假，家里有些事。你又少练习一次了啦，你记得吗？我们读过《音乐家与直男巨星》这篇文章，内容是在讲音乐神童鲁宾斯坦与美国 NBA 高手迈克乔丹的事例，强调凡事只要勤练苦练都能成功。由于平日的苦练，再加上身高注视使他如虎添翼，而被北卡罗来纳大学篮球队网罗，为他日后的踏上直篮铺路。但球队教练看上他的并不是他的天分或身高，而是多年培养出来的勤奋不懈苦练的精神。我知道那是一封书信，作者王一嘉用 W 的称谓写信给以前自己 M， 借此鼓励自己要有勤能补拙的精神。所以书信除了可以写给别人，也可以写给自己咯。柔安，我现在满脑子都在想学校下礼拜要举办的时光胶囊活动。时光胶囊？我有听班长报告，但不清楚那是什么活动。听说这个活动很流行哦，参加的人每个人各写一封信给20年后的自己，再放到一个容器里，然后埋在校园的老榕树下。20年后的我会是什么样子呢？是捍卫山林的巡山员，还是英勇无敌的消防员呢？不不不，我会是平凡的小子女吗？还是住在豪宅里每天悠闲的喝下午茶的贵妇呢？太好玩了，龙啊，
如果是你，你会写什么？我告诉你哦，我想跟你还有其他死党拍张照片，放到时光胶囊里，记录我们的友情。我要用相片配合文字，告诉未来的我，现在的我有多么快乐，因为有你们这群 Marty 死党陪着我。20年后拿出时光胶囊，看到我们现在的样子，一定很有趣。好了，我要回去喽。我也要走了，记得回信给三分力哦。好啦，拜拜。怎么这么快就走了？真是。柔安，好久不见，想来你是亭亭玉立的小姐了。三分力还在你旁边蹦蹦跳跳灌篮耍帅吗？还是跟林书豪一样进入美国职篮 NBA？ 大学你是不是就读国文系，并且考上国中老师的教职？受国文科施老师的影响，教书一直是你的志愿，期许你能拥有丰富的知识、专业的能力。若分发到偏远的山村，相信你也能和学生愉快相处，认真教导他们的。空气好新鲜哦。对啊，我外公外婆就是在那里哦，他们每天很早就起床了到田里耕作。真的啊？他们不是已经70几岁了还是自己下田耕作？是啊，他们虽然体力不如从前，却常常子闲不住，又说什么吃自己种的稻米啊蔬菜水果比较安心，所以就留在这里务农啊。听说前阵子农会有来这里收购稻米，说是要销到日本去哦。我爸妈也常利用假日的空闲时间来这里陪他们，只是前阵子又是刮风又是好雨的，很让人担心耶。你这么说让我想起寄地默书这一篇文章哦。寄地默书就是郑板桥写给他堂弟郑默的家书嘛。对啊，郑板桥在信中提到要他堂弟敬重农夫，体恤他们的辛劳。他还说农夫是天地间第一等人。第一等人？我想天地间第一等人只有农夫，而视为四民之末。农夫上者种地百亩，其次70-80亩，其次50-60亩，皆苦其身，勤其力，耕种收获，以养天下之人。说的也是，我每次看到外公外婆和其他农夫挑担、施肥、除草、灌溉，这么努力的耕作，我就觉得他们真的是好伟大。还有郑板桥虽然是个当官的士大夫，但是他认为职业无贵贱，只要是为社会好的，任何职业都是值得尊重的。他还进一步要求他堂弟务必要礼遇那些帮他们家耕作的农夫哦。新招奠地人，必须待之以礼。彼称我为主人，我称彼为客户。主客原是对待之意，我何贵而彼何贱乎？你看，这一片田都是我外公外婆的哦。哇，好大一片田地哦！他们两个人耕作得来吗？你知道吗？郑板桥在家书中有交代他堂弟，说一个人只要用了100亩田地就足够了。将来需买田200亩，与兄弟二人各得百亩足矣。
一谷者一夫受田百亩之益也，若再求多，便是占人产业，莫大罪过。一百亩有多大我是不知道啦，但常听我外婆说，她只要守住这一块地，种田养活一家子的人就很感恩了。对啊，你外婆的想法就同郑板桥一样，都是知足感恩的，令人深感佩服。哎，这么说来，书信也可以用来表达个人为人处事的思想咯。嗯，真的是很有趣。怡婷，你父母常常上山，那你多久才上山一次啊？大概一个学期才上山一次吧。没办法啊，课业那么繁重。那你每次来的时候看到的风景应该都不太一样吧？是啊，我上次来的时候雾气弥漫，山风刮得凶，都看不太清楚前面的路。哎，我差点又跌到田埂下了。今天天气却这么晴朗，你听，蝉鸣鸟叫，多么悦耳迷人啊！风烟俱静，天山共射，重流飘荡，任意东西。自富阳至桐庐100余里，奇山异水，天下独绝。你刚刚在念什么啊？我怎么觉得好熟悉哦？与宋元诗书啊。我们刚刚不是提到写信吗？也有人借着书信描写山川景物哦，像南朝的吴军就写了一封信给自己的朋友宋元思，向他介绍自己乘船游历富春江时沿途所见的山光水色。哦，我想到了，之前我阿姨出国旅行的时候，每到一个景点就会寄当地的风景信片回来，反面再写信报平安。现在她可厉害了，用部落格每到一处就po文或po照片。这么说来，书信也可以用来分享旅游的见闻咯。对啊，我想吴军描写的天气或许就像今天一样，风烟俱静，天山共色，跟我们今天所见所闻是一样的，处处都是美景啊。嗯，我们再去看看那边吧。好，怎么样，今天跟我出来走走不错吧？从后山上来，前山下去，一路上景色宜人，你我心情也很舒畅。我看你就将今天出游的风景和心情描述一番，写一封与山分隶书，如何？嗯，我正在想，书信不仅可以传达讯息、沟通情感、抒发心智，也是一种文学创作。我姐姐曾经说过，从一封信就可以了解一个人。可是如果连写信时都错字连篇，信封的称谓又都写错，就可知这个人的创作力。嗯，不如我用红笔批改一番当作回信。天哪，真想看看三分力收到这封与三分力书时的表情。我郑重向你道歉，但这一切都是黄大佑的错。我，哎呀，不行啊，他会觉得我推卸责任。不好意思，这次信错误百出，下次一定不会了。糟糕，原来横式信件收件人地址写在正中央，寄件人地址写在左上方，那我不就跟屏东那位先生一样糗炸了？难怪我会被退件。一整叠的喜帖寄出去了，却原封不动寄回家里。徐先生拿在手里觉得真的好糗哦，原来前几天他娶媳妇儿，写好了喜帖全部寄出去，却发现有1/6的喜帖都寄回了家里。找来朋友一看，这才发现信封的写法写错了啦。
原来喜帖的信封是西施的信封，徐先生把它用宅急便的写法，收件人地址写在上面，寄件人地址写在下面，但是正确的写法应该是寄件人的地址要在上面，收件人的地址要在下面。还有军舰的军不是军人的军啊，信封上要用军旗，书信内容才是用军舰啊，真尴尬，真想挖个地洞钻下去啊！真是的，这个黄大友没事叫他办事情总是办不好。书信格式，中式信封格式，一，收件人的姓名写在中央；二，收件人的地址写在右侧，邮递区号以阿拉伯数字端正写在右上角红框格内；三，寄件人的地址姓名写在左下侧，邮递区号以阿拉伯数字写在左下角红框格内。四，邮票贴于左上角。西式信封格式：一，收件人的地址、姓名写在中央偏右；二，寄件人的地址、姓名写在左上角或信封背面，邮递区号写在地址上方第一行，邮票贴于右上角；三，书写顺序是第一行邮递区号，第二行地址，第三行姓名或商号名称。哎，昨晚给我的信。三分力，吾有足下，近来可好？时至今日才回信，很抱歉。距离第三次模拟考还有十天，我和怡婷会一起努力用功，希望能上社区高中，你要加油，顺送时期柔安敬上。罗安，我会努力读书考上高中，继续当你同学的，耶、yeah!